它的清算程序其实以前真的很少考，但是呢，我发觉呢，好像呢，学者之间呢有在思考说这个部分啊，是不是学生呢都不是那么清楚，那是不是有必要呢来考一下？所以其实在最近呢，是大概从101、102呢开始呢，就有逐渐的在考，尤其是学者之间发现，就是法定清算制跟自行清算制，它其实是有一些不好的东西。好，那基本上呢，我们就可以分成第一个呢就是法定清算制。法定清算制的第一个步骤呢，它就是要遗产清册的提出。那提出遗产呢有很多种方式，一种是继承人呢他自己提出，然后另外一种呢是就是债权人要申请，那再来呢就是法院的职权的继承人要提出。好，那因为要提出这种东西啊，他们才有办法就债权去主张啊，然后等等的，才可以一连串的清算程序下来。那以前呢，在还没有法定清算制这种东西的情况之下，以前啊，就是清算像这种东西啊，是在限定责任的时候，比如说如果你真的要做限定继承的话，就以前是没有采有全面的有限责任的话，你要主张限定继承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向法院说，我要限定继承，然后我要提起财产清册。好，那现在的话呢，就是因为我们采全面的就是有限责任嘛，所以呢，这个部分呢，我们就把它变成法定清算制，就会认为说，这个部分应该是现在继承的原则，就你无论如何，你都必须要先提出财产清册，然后呢，让他们去公示催告。所以呢，第二阶段呢，就是债务的清偿。那债务的清算呢，它第一个重点是什么？第一个重点是公示催告。第一个重点是公示催告。那公示催告的目的就是希望呢，大家债权人呢可以看到，就是说，他们的债务人呢已经死了，已经过世了，所以他们就要去报名他们的债权，然后报名债权以后，他才可以就债权的部分呢做遗产的部分呢做清偿。那请记得哦，他不可以在3个月以下，也就是他公告期间是不能3个月以下。那当然这个期间是法院决定的，他也可以3个月或者是1年。好，那就是他的对象呢，就是像所有的债权人呢，就是请他人来报名债权。那有些人就会认为说，有没有包含遗赠？那有些学者是认为有包含遗赠，因为像是遗产管理人啊等等规定啊，他们做清算的时候呢，都有包含遗赠。那所以当你对公司催告的时候，就应该要包含遗赠。不过有一个问题就是，遗赠本身你要发现遗嘱以后，你才知道你自己有遗赠嘛。然后人家才会来告诉你，嘿，你有遗赠，你要不要抛弃？你要不要承受？然后你如果都不表示的话，你就承受。那你承受之后，你过一段时间，你可以去抛弃他的权利。那如果你不抛弃的时间过了之后，你也可以单纯的不行使这个权利。好，那这个部分呢，就是有没有包含遗赠？基本上我认为是可能没有办法，因为从文义解释上面看，没有遗赠，它只有债权人。好，那遗赠呢，因为它本身要发现其实也稍微困难，所以你是不是要利用这么样严格的东西说，你一定要来报名债权哦，如果你没有报名债权，你之后只能就剩下
清算其他东西完的时候，剩下那个部分的财产做清偿而已。那你是不是要对他那么严格？我觉得是有意义的啦，就是有问题的，就是也许是不需要那么严格。好，那当然这个部分更细的内容呢，大家可以回去再看教科书的部分。好，那就是这个时候公示催告它有一个意义，最重要的意义，就是看一下1158条，在公示催告期间呢，在继承人是绝对不可以就任何遗产做清偿的动作。那如果有清偿的动作的话，基本上他是要负起责任的，就是1161条的规定。好，那1161条呢，就是我们现在要讲的重点。等一下，好，就是公示催告以后呢，我们才要先讲这边，我们才要就1159条呢，去比例的清偿他的债务。请记得是比例哦。所以今天有好几个债权人的话，你要依照那好几个债权人，他就那个比例的范围之内呢，到底可以取得那个遗产是多少？好，那这个部分呢，就是整体法定清算制的状态。好，那如果今天呢有人违背了这些东西，比如说你在公示催告期间做清偿，或是1159条，你违背了那个比例，那怎么办？这个时候呢，你要去看一下1161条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1161条。1161条呢，它的第一项，它是说呢，继承人违反1158条，就是我刚刚这条，就是你在公示催告期间，你不能做任何的遗产的清偿。好，然后到1160条，1160条就是遗赠的交付啦，所以其实东西是一样，跟1159条是一样。好，那在这些东西的时候呢，你呢，就是如果导致呢，继承人债权人呢受有损害的时候你应该负赔偿责任。最常见的就是，如果你在公示催告的时候，就为遗产清偿，那后面就导致人家可以取得那个比例就比较少了，可以拿到那个财产就比较少了。那你是不是就导致债权人的财产受侵害了呢？那这个时候呢，我就可以向你请求损害赔偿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损害赔偿责任继承人呢，他就必须要就自己的固有财产去做清偿。也就是说呢，他不能说，这个是所得遗产范围之内，我负清偿责任，没有哦。这个时候他必须要就所得遗产，不是就自己的固有财产去做清偿。好，那大家可以再看一下第二项。第二项呢，它是说前项受有损害之人呢，对于不当受理的债权人呢或受遗赠人呢，可以请求返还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今天这个比例算错了，那 A 可能少拿了 ，B 可能多拿了，那 A 是可以向 B 请求的哦。好，请求说什么？请求你多拿了，你要给我，你要还给我。好，所以今天呢，你可以看到呢，1161条有两种方式，一种是我请求继承人去请求偿还，然后第二种呢是债务人呢向另外一个债务人，债权人向另外一个债权人请求不当得利的返还。好，那如果今天呢，债权人呢已经向另外一个债权人请求不当得利的返还的时候呢，他不可以怎样？不可以再去向继承人呢请求你的损害赔偿。为什么？因为这种时候学者是认为这个时候是一种不真正连带债务。那如果是不真正连带债务之下呢，你呢虽然是所谓的不真正连带债务是在偶然的情况之下，因为法律的规定而造成了两个呢不同的人，虽然因为不同的法条的规定、不同的状态之下呢，对同一个债务呢负担清偿责任。那